Hello， 大家好，我是王炯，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啊。最近我们频道里边是经常来稀客啊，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谷歌啊，不是第一时间啊，也不是第二时间，不知道第几时间了 ，Pixel 6 Pro 啊。上一次我们频道里边出现 Google 的手机，还是之前 Pixel 3的时候，专门跟大家做了一期计算影像的专题。那个是最早期的这个谷歌发布的技术文档，相当于我们把它给视频化了。到6 Pro 了，它的计算影像怎么样？我们后面会出一期专题视频。这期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开箱分享啊，因为这台机器我自己真的都期待了好长时间。本视频由小白优品 APP 独家赞助播出，全品类精品二手商城，生活用品5折起，能买也能卖，各大应用商店均可下载。包装盒方面非常轻薄啊，像一个大一点的药盒，也算跟进了苹果，非常的环保。里边是没有充电器的手机。然后它是送了一个转接头啊，双 C 口的一个线。机器我们是玩了几天了，提前也设置好了这个指纹识别，汇顶的，超薄的啊，也是速度比较快。我们这台机器呢是风暴黑美版的256G。各个版本啊，这个价格差距还是比较大的。我们只说我们这个版本啊，花了是8500块钱。同样的版本，如果你要是自己购买啊，当然手续上可能有些复杂，再转运进来的话，差不多要花掉7800块钱左右。我们这个首批稍微溢了一些价。其实我自己最喜欢的是这个珊瑚橙色，但是第一批那颜色实在太少了啊。之前为什么没做4代5代？真的那时候太丑了，真的是没有任何动力让我购买皇太子啊，真的是太难看了。但是这次啊，设计师可能是上班了吧，这个整体 ID 上我觉得还是挺好看的。先问一下大家，满分10分的话，这个 ID 你给几分？可以走出弹幕啊，就是把摄像头非常规整的啊一条横线给排布过来。它整机的厚度其实是8.9毫米，但是它配了一个5003毫安时的大电池，这个机器整个体积上还是不算小的啊。上面呢这是一个淡淡的一个灰色，然后下面这个是一个深灰色。它后背覆盖了一个康宁玻璃啊，中间的这个镜头模组凸起啊，我感觉有点像一个绅士啊，扎了一个领带的那种感觉，尤其是这个深色的后背。放到正面，我们特意是选择了一个浅色壁纸啊，其实它默认是一个深色的，也是我们的一个老朋友 iQOO 8 Pro 上的同款屏幕，三星的6.7寸的一个最新的15屏，这个亮度是非常高，而且这120赫兹配上原声之后，哇，这个体验真的实在是太棒了啊！这个19.5:9的一个比例啊，拿在手里，它两侧也是做了这种微曲面的处理，所以说，看着还是稍微的，其实怎么说都有点厚啊，因为它达到了210克的这个重量，换算下来呢，这 PPI 是非常高的，这个是512，但是这个折损完了之后是418。当时在iQOO 8 Pro 的时候，这块屏幕其实除了亮度之外，感知不是特别强，但是到了原生之后，哇，这个就一个简简单单的啊下滑这个动作，然后再往下打开，哇，这个动画非常丝滑啊，静享丝滑，特别舒服啊。我们可以放一些原生操作的这个界面啊。到安卓12之后，它这个状态栏改变是比较大的，它现在是非常大的这种卡片式，你长按的话可以直接进去，然后之前呢都是一个一个的小圆点，这个可能是一个比较明显的改变。另外它增加了一个相当于就是颜色适配的一个功能吧，就是它会根据你手机壁纸的颜色，然后进行提取，然后可以把整个系统这个颜色做一些更改。比如说现在我们这个是绿色的啊，所有的强调色基本上都是绿色系的，但是我们如果换一个颜色，看我们可以选择它几个提取出来的颜色啊，偏蓝色一些也行，偏绿色一些也行，明显一点的红色主题的，这个时候它的一些强调色全都改成了红色系。也就是它会根据你使用壁纸的不同，让你整个手机都是那个颜色系。我觉得最大的优势就是原生基本上没什么锁帧，它充分的利用好了这块120赫兹的15屏，各种各样的动画，我觉得在这个上面才是完完整整的那种动画啊，非常好看。包括相机的这个界面啊，向上滑动，它会有一些快捷分享，当然啊，这个是分享不了的啊。然后一些动画的这个切换，大家可以把舒服2个字打在公屏上啊，就是各种各样的动画配合120赫兹，然后不锁帧，而且没有什么卡顿的情况。当然我们这也是新机啊，我觉得买这台手机最大的意义就是究竟来看一看原生的安卓它到底是怎么样的。我用完了之后，我就感觉国内的一些厂商就不点名了啊，各种各样的动画，各种各样的卡顿，感觉好像是做了很多工作，但其实原生都已经这么舒服了，原生都已经这么好看了，对吧？为什么
要改那么多自己的东西呢？而且是强行改呢？建立生态壁垒啊！再给他找一句吧。这台机器除了这个戳中我自己审美点的 ID 设计，是我要做这期视频的主要原因之一。另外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它加入的是谷歌的自研芯片啊，一颗5纳米的 Google Tensor 啊，还有一颗 M2的协处理器。这个芯片比较核心的就是它有2个X1大核，所以我对它的发热不抱什么特别大的希望啊。然后20核心的马力 G78，实际表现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谷歌的首颗自研芯片在纸面参数上看着都非常强悍啊，2颗2.8G 赫兹的X1超大核，20颗麒麟9000同款的 G78 GPU 核心，实测跑分 Geekbench 5单核 Google Tensor 得分1047，略高于骁龙870，接近麒麟9000。X1大核的性能表现还算不错，但多核上由于中核主频较低啊，且调教可能还不够成熟，这个 Google Tensor 仅得分2870，甚至还不如发哥的天玑100，表现很一般。GPU 才是重点 ，JFX Bench 离屏测试中。Google Tensor 曼哈顿 3.1 约116 FPS， 包括其他2个测试项目都领先于骁龙818，仅次于麒麟9000啊，表现着实不错。但和 A15 相比，那肯定还有差距。存储上啊，搭载了 UFS 3.1，但实际表现一般，持续和随机的读写速度均低于同期的安卓旗舰。最后整体来看 ，Pixel 6 Pro 娱乐度跑分74万加，综合性能要领先于骁龙870，但和9000和888 Plus 相比，还有一点差距。虽然麒麟退场了，但我们希望 Google Tensor 的加入，让这个整个芯片市场。百花齐放啊，某通少挤点牙膏。机身顶部是有一个非常宽的开孔，因为这次它扬声器的腔体呢也非常大，底部也是有扬声器的。我们实际来听一下。说了，它是一个5003毫安时的电池啊，还有零有整啊。非常的精确啊，但是呢，它充电是非常慢的，就25瓦的无线充，然后30瓦的 PD， 而且呢，它这个 PD 到后期呢还是降速是比较快的啊。时隔3年，我们又一次拿起了 Pixel 手机。3年前 Pixel 3的计算影像给大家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如果说当年的 Pixel 3是手持法杖的魔法师，那今年的 Pixel 6 Pro 感觉就像是放下了法杖，又突然拿起了大剑的近战法师。但6系列发布的时候并没有着重强调计算影像啊，而是在硬件规格上做出了大升级，直接上了 GN1， 还增加了一枚4倍潜望。这和谷歌之前3、4、5代上故意拉的镜头，想强调自己计算影像的做法，好像正好相反了。不废话啊，直接看样张。白天谷歌的色彩还原还是非常真实的，但不讨眼球。HDR 开启时会降低画面反差，又感觉不如 iPhone 还原了。HDR 算法并不算激进，成片同样是1200万像素，但谷歌保留了更多细节，不会像其他选手有稍明显的涂抹感。和 X70 Pro 加相同的 GN1， 在背景虚化表现上非常不错，色彩还原也更加真实。苹果相比之下啊，算法痕迹就明显了一些，画面看起来有点油画质感。超广角的表现这几台大差不差啊，不过谷歌的优点在于和 iPhone 一样，超广和主摄的白平衡一致性较高啊，这个点说着容易做着难，国产很多旗舰都翻车。长焦同样放大5倍，谷歌的细节保留依旧出色，色彩也保持了一贯的真实还原取向。相比于另外几位 HDR 算法依旧比较保守。夜景谷歌的色彩呢有些发挥了，和白天的色彩真实还原呢有些差距，但宽容度表现确实不错啊，画面纯净没啥噪点，而且夜景细节保留也延续了白天的强悍表现，很不错。但我们比较惊讶的是啊，我们把手里这台3年前的 Pixel 3升级完了最新系统啊，纯净度表现居然和6 Pro 没差多少啊，只是放大之后细节有些损失。我们是该说谷歌的算法给力呢，请扣1，还是该说谷歌的算法不给力呢，请扣2。抗眩光能力上，白天很少出现，长焦上也会有偶发的一些横向眩光。主摄你在夜间直接对着强光拍摄时啊，会出现一些彩色眩光，但总体表现还是不错的。人像模式是这次谷歌宣传的重点，但实测下来稍微有点失望。相比于 Pixel 3的算法没有明显提升，抠图也有穿帮的地方，甚至感觉比 Pixel 3还多一些，也不如 X70 Pro 加和 iPhone。不过我个人最为看重的啊，这个软件的拍照体验和系统一样，4个字：十分干脆。取景光分辨率很高，拍摄结束之后呢，也需要在后台算一下，才能在相册中显示成片。不过夜景的取景光分辨率呢，也没打什么折扣，而且预览的亮度也很高啊，可以直接对比一下这几台啊。在自动激活夜景模式的情况下，也需要几秒的手持时间。总体体验下来，白天的成片率那是相当高，而且基本上做到了所见即所得。安卓机中这个体验是很值得点赞了。夜景成片率虽然说有些不敌 iPhone 啊，但主观感觉上夜景的成片效果是要领先于 iPhone 的。当然，萝卜青菜各有所爱。总结 ，Pixel 6的总体拍照实力啊，确实很强。谷歌相机的算法有多厉害啊？不用多说，你打开某安搜索谷歌相机这几个字，你甚至能看到各种中低端机型的谷歌相机安装教程。
但感觉更多的就是硬件提升了，所以提升了，并没有 Pixel 3升级之后那么惊艳的体验。可能是我们对谷歌要求太高了啊！本来以为超强算法加上旗舰级硬件会直接登顶啊，实则不然。当然，小白测评一直非常强调的随手拍的体验上，谷歌在这一代上也做到了不亚于 iPhone 的水平。原生皇太子在流畅性上那还是相当给力的。如果想看原图的话，还是老规矩，在小白测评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 Pixel 6 Pro 这几个关键字，本期视频的这些实拍样张和实测数据，你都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因为不同的屏幕上面查看起来可能会有一些色差，你可以下载看原图。后面关于计算影像呢，我们会出一期非常详细的视频，看看现在它表现怎么样了啊！大家可以点波关注啊，没关注的。电源键的位置，我觉得设计的非常的不合理啊！它的电源键跟它的音量键是在同侧的，但是在上面。我是男生啊，这个手已经算是比较长的了，但是我正常握持手机的话，我只能摁到它的电量的下键，我连它的上键都要往上抬一下。就是在细屏的情况下，你必须得摁2下，而且我感觉这个软件版本上面好像还不是特别好使。然后还有非常值得表扬的地方，就是它的震动调教，这可能是我今年拿到的除了 iPhone 之外啊，这震动调教最好的手机。各种细节哪儿都给你加上了比如说你向下滑、向上滑，各种各样的小操作全都有相应的震动做配合。即便你是在桌面上长摁这种震动非常的清脆，而且呢，它不是一味的把这个震动给你调的特别的猛，就噔噔噔的那种感觉，特别震你的手，而是有轻有重。OK， 还有一些购买使用上的细节啊，就是如果你想入手它的话，它有 NFC， 但是呢用不了然后它不支持5G， 电信卡的话连电话都打不了，在大陆地区一定要注意。然后还有谷歌服务这些就不用说了。如果上面的这些问题你全都不在乎你就想体验一下原生安卓到底是怎么样的，它这个震动，它这120赫兹优化的到底有多好台湾省购买目前来说，无论从时间还是转运上面，然后还是价格方面，都是比较合适的。如果这期投币过1万的话，我们在计算影像专题把 Pixel 6也买回来一起跟大家好好聊一下。整个这台机器呢，完成度是非常非常的高的。照之前从3代开始吧，我觉得这台是最漂亮、最精致我们关注这台手机最大的意义，其实还是想了解一下谷歌它自己对待安卓未来系统发展的这个方向，还有就是各种各样的算法、各种各样的优化，它自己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就比如说，它也开始上自己的芯片了，它也非常重视震动和高刷，还有整个系统动画之间的这个联调优化它也非常非常重视 ID 设计了，设计师终于是上班了。OK，这期视频我们就先跟大家聊到这儿，更多的内容精彩，大家在全网搜索关注小白测评，博观真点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